哎呀，我是刘奶爸，因为向往在家工作自由，2003年我选择网站架设的服务来创业，天真的想着只要累积满100个客户，靠着之后的网站维护费，每年至少都有超过百万的持续性收入。但是在经过一年之后，有些客户来询价完就没有后续消息了，才发现原来有越来越多人和我做着一样的工作，这个行业已经进入了低价抢客的竞争阶段。这是我第一次创业，第一次觉醒，原来商场的竞争远比学校考试还要残酷。学生时期考不好可以摆烂，但是创业之后摆烂会让自己没饭吃啊！我深刻体会到了这个事情的严重性。但是我又不想要拼低价，于是我增加了服务的项目，除了协助客户网页的设计，还销售网站伺服器和邮件伺服器，让中小企业都能够在自己的公司放一台主机，就能够建立自己的网站和企业专属的电子邮件信箱。这样一条龙的服务我全都包了，网站呢我就直接送给客户套装软体。增加了技术门槛，提供了创新的服务，我拉开了和同业的差距，生意又开始变好了，询价络绎不绝。这样的好景维持了三年，慢慢的利润又从七成掉到三成。我上有父母下有妻小，孩子还在念小学，房贷也还没有付清，如果我不开发新的项目，接下来日子肯定不会太轻松。经过一番挣扎之后呢，我决定在网络上抛头露面。2010年开始，我就把过去多年的网络行销经验当成课程，开始对外去招生，也接了许多公开的演讲，打造刘奶爸的这个个人品牌。但是招生的时间和场地都有物理的限制，限缩了收入的天花板。于是呢，我在2012年的时候就将这个课程转到了线上，开始了网络行销懒人包的线上课程。直到2016年的时候，我终于靠自己达成了第二次买房的梦想。到2019年的时候，越来越多人在做线上课程，市场再度面临低价竞争。不过呢，也因此让越来越多人能够接受线上学习的方式。但是大多数的讲师在线上开课的平台被抽佣 40%-50% 以上。于是呢，我又发现了新的商机，开始研究自驾线上开课平台的软体，让每一个人都可以自己驾站自己开课。2020年又来个 COVID-19， 在疫情的催化之下，架设自己的开课平台变成了刚性需求。越来越多的企业和个人讲师都想要架设自己的开课平台，而且不想要被抽佣，于是我又接到了访客询价，开始络绎不绝。不意外的，三年后一堆厂商又开始陆续推出自己的线上开课平台，然后又开始了低价竞争。但是这次和之前不同的是，早在三年之前我就已经知道会有今天这样的结果，因为我已经不是当年的我了。那我该如何应对呢？所有的行业都一样，当你开始进入行业的时候可以赚很多钱，随着竞争加剧，收入越来越少，最后只能够勉强去打平所有的成本，几乎就没有利润了。那你该怎么办？首先我们要先理解什么是利润。当你的生产成本只有300块，而你能够卖1000块，这中间700块就是你的利润吗？如果有人发现你的成本只要300块，那他只要付出和你一样的努力，在这个市场上就能够赚到700块。但是这个市场已经被你先占领了，他该怎么办？于是他卖的比你更便宜，就有了竞争优势。你卖1000，他就决定卖900。这时候为了不让他抢走生意，你只能跟着降价成800。到了最后，两边一直降价的结果，最终的价格稳定在350块，成本300块，大家最多只能赚50块，而且还不止一两家在卖相同的产品。你想再多赚一点已经不可能了。你赚到的这50块呢，只能说是这个社会发给你的工资，并不是你真正的利润。这点工资只能够补贴你辛苦付出的时间和劳力啊。这50块和你一开始赚到的700块中间的价差，其实就是这个市场带给你的趋势红利。拿到这个趋势红利是你的运气，应该心存感激，因为总有一天当市场趋于饱和的时候，这个趋势红利又会被别人给拿走。那真正的利润是什么？当整个行业的成本都是300块，你有没有本事把这个成本降到100块？如果你可以，但别人都学不来的时候，那这中间的200块差价才是你真正的利润，别人永远都拿不走。那如何让自己的成本做得比别人更低呢？答案就是大量生产，而且是用别人的钱。至于如何去集资大量生产，我们就不细谈了，你可以去看《底层逻辑》这本书，上面的例子就是书中的内容。书里面说的大量生产是针对实体商品在竞争的过程中的解决方案，以量制价，取得超低成本来打败竞争对手。那我该如何运用这个逻辑来套用在自己架设网站服务的商业模式上呢？会架网站的人那么多，我也不是技术最好的那一个啊。那我该如何大量生产来降低成本？以下开始进入解决方案的重点。